你在这里做什么？当然是来洗澡了。不，你府中难道没有热水吗？有是有的，只不过呢，我上次问你的问题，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 叶清雨，你到底还是不是个男人？啊，嫣然，从你救我性命的那一刻起，我对你的心就从未变过。我不管你是人是妖，曾经经历过什么，对我来说都不重要。叶清雨。 你可真是个傻瓜，好吧。看在你犯傻了这么久的份上，我就大发慈悲，告诉你一件事：你曾经在逍遥宗修习过，可听说过情思？万物有灵智，便有情思；没有情思，便不能爱人。 我曾经嫁过一个人，他叫江饶。我把自己的情思给了他，后来他去了战场，死在了外面。我的情思便也丢了。你和他。 长得是真像，他也是个傻球吧，一年到头耗在沙场。所以，从一开始你就是。对呀，要不是你的侧脸和他长得这么像，我干嘛要耗费妖力自讨麻烦去救你啊？如今我没有情思，没有办法爱上别人，但看在你和他长得这么像的份上，我给你这两个选择。 是我非要与你朝朝暮暮呢。好啊，那你不如别叫叶清雨了，不如改名叫江饶吧。 怎么？ 连改名字都不愿意，还敢说心里有我？嫣然，如果我真的答应了你，不仅是羞辱了我自己，更是玷污了你和江柔的那段感情。 叶清雨，我原来以为你是个傻子，没想到你是个疯子。好啊，既然你不愿意，世界上多的是愿意我一息风流的男子，恕不奉陪。